就让我们用一份柔柔的心情来迎接国际清风大自然快乐操教练团所带来的花之语，掌声欢迎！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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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花儿对我说悄悄话。啦啦啦啦啦啦啦，听听大自然在说话。倒是你，哦，不是我很漂亮，草字眼红是大自然，奇妙的力量，永恒的美见。你可以。